我今天示范如何用澳洲 BBQ 台来做咸猪肉料理哦。那首先呢，先把 BBQ 台的电源打开，打开完之后让它预热一段时间。之后的话，现在就可以把咸猪肉放下去。然后现在的话，铁板上面一滴油都可以不用放哈，就直接把咸猪肉这样平铺上去就好。那我今天示范的是2道菜，一道的话就是一般的中式咸猪肉，然后另外一半就是高丽菜咸猪肉这样子。然后放在铁板上面让它煎。那这边呢，需要花一点时间，先把整个肉都煎到焦脆，还有把猪五花肉的油脂给逼出来，这样等一下料理起来会比较好吃哦。那可以看到画面哦，现在这个阶段呢，它都已经呈现金黄色，然后猪肉都已经出油了。这个时候哦，其实再煎的焦一点会比较好。因为等一下这个样吃起来口感会比较好，而且比较香啊。OK。我看到猪肉的油脂都已经被逼出来了哈。这时候呢，准备好切好的高丽菜，因为这道菜是要配饭的哦，所以我准备的是高丽菜。你也可以用豆芽菜，或者是像青椒、红椒这一类的食材去搭配，味道都会非常好。那这。OK， 好，现在这样子的话，准备好了，就直接把高丽菜往下倒就可以了，它就会产生水汽，然后这个时候就是翻炒它。那因为呢，咸猪肉本身已经有咸味了。然后也有一些辛香料在里面，所以其实呢，这时候任何调味料都可以不用放，除非是说你口味比较重，你可以再多放一点盐、胡椒。那如果是放胡椒的话，放白胡椒会比较好，因为它跟猪肉味道吃起来会比较搭。然后炒到整个高丽菜吸收了猪肉的油脂，然后把它炒香炒熟。我在澳洲的话，高丽菜选用尖头的高丽菜会比较好炒熟，而且吃起来会比较甜。如果你选用一般平头的，炒起来口感比较不会那么好吃了，而且要炒得比较久。OK， 这样就可以了哦。OK， 那完成品就像是这样哦。